我叫龙，我是龙族的王后，我们本可以快快乐乐的生活，可就因为人妖的排挤，他们把我们的种族杀光，毁了我们的龙巢，还偷了我们的宝物龙之眼。因为四个不同龙之眼可以组成一把宝剑，那把宝剑无人可比，所以他们想不劳而获，而我却留了下来寻找龙之眼，寻找我失踪的妹妹。因为第四颗龙之眼在我这，我就变成了人们的追杀目标，所以只能住在水井里。现在就去换件衣服，出门寻找龙之眼吧。换好了，这身还不错，挺漂亮的。先去吃个晚饭，呵呵，我们龙族都是吃的鲜肉，有时会抓些恶人。吃饱了，快去吧，不然都睡了。说回来，龙王还没告诉我人妖的地址，就碰碰运气吧。那就这家了。哎，这是人妖，这人我刚好认识，小时候我和他是朋友。那就破门而入吧。哈哈，小龙你来了，我就知道你会来，毕竟当年我们是闭嘴，要不是你的话语，我们龙族还幸福呢，你就去死吧。是朋友我也不会放过。现在去找龙之眼吧，一定有的，我可是看见了妖王给了他，我了解他的性格，他不会轻易给别人。这就找到了，完好无损，回去交给龙王。龙王，我找到了第一颗龙之眼，请给我一些龙力。好的，小龙，放大吧，我会给你一些龙力的，你回去吧。好的，龙王，谢谢龙王，把它放进去。你好好待着，这是你背叛自己朋友的下场，反正你不跑也是死，跑也是死。完事之后看一下新闻吧。咦，怎么会这样？大家下午好，我是记者玉玉。今日网红白光莹来到了本市，听说他有一颗龙之眼，还是他的祖宗留下来的，有喜欢的可以来打卡，说不定还能上电视。好了，今天的新闻就到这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明天见，拜拜。第二颗龙之眼居然在他身上还能当上网红，那可太幸运了，换件衣服就去找他吧。由于是网红，那就带上我的狙击，不然会被人发现。现在就去找他。我看见他了，但旁边的保安太密集了，得到几个无辜的。是谁？快下来！再把他的秘书也带走吧。赶紧走，那些保安还没散，他们现在在找人。幸好我的祖母教了我一些功夫，不然早就摔成啥样了。保安已经走了，看样子去报案了，那就赶紧收拾。呼，终于到家了，累死本娘娘了，把工具放好就去换衣服。现在去问问那两个人，龙之眼在哪。你们为什么要偷走我们的宝物？你是不是人妖？哈哈，被你猜对了，我不仅要偷，我还要让我的爸爸抓住你。既然你这么说了的话，那你就别想出去了。不出去就不出去，谁怕谁。哎，头一次见到这样跟我说话的，本娘娘不跟你说话了，现在去睡觉休息一下，累了一天。补充能力，我要拿你们当中一个人去补充能力，那就你了。不要小龙，
去龙王那，不要让他等急了。龙王，我给你带来了一个人，您就好好吸收吧。哎，小龙，这不是你的朋友吗？可他背叛了我们，现在去吃个饭。吃饱了，去换衣服。这就因为那个网红穿过同款，这件衣服只有人妖才有。这件是龙王给我的，他让我拿着衣服伪装一下。昨天我已经问了那个人龙之眼的位置。就是这了吧，这房子和我的衣服很配的，现在进去不迟，等会被他们粉丝发现可就完蛋了。挺浅的，这有个电脑，打开看看。管我，我回去他肯定来了，气死我了，真是不得好歹。家人们好，我是千麦。龙之眼二有些贝贝跟我反馈，网红可以换一个名字，或是打上标签，这一点我也会改正。但有些贝贝说想骂人或打人，那就是你们的不对。我在这里向所有叶罗丽的粉丝们道歉。还有个贝贝向我说了一下龙吃的东西，这里我也是会改的，对不起。既然反馈完了，那就进入正题吧。呼，终于到家了，现在去把那个网红和他的经理杀了。谁让你们把我的秘密传出去，去死吧。龙王，我把第二颗龙之眼找回来了。好的小龙，你把那具收拾干净。好的龙王。我收拾好了，那走了。好。去换件衣服。再去换回电视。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最近我们发现了龙族，网红小姐月月失踪不见，也有可能关于龙族的女儿。请各位不要外出，我们会快速抓到她。各位明天见，拜拜。都怪那个网红，害得我暴露。什么声音？你是谁？冷静一下，姐姐。姐姐，你是我的妹妹。对，我叫龙琪。小琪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可找了你好久。你去哪了？我去人妖那了。什么？嘿嘿，姐不是那个意思。那就好，我还以为你背叛我了。才没有呢。好了，和我进去睡觉吧。去里面吧。好。这是哪？哈哈龙，没想到你被我抓了吧。你是江华？没错，我是来找你复仇的。你是怎么找到我的？哈哈，当然是看电视。还有你的妹妹龙琪，我就知道你背叛我了，你可真不知好歹。龙琪，你看管他，别让他跑了。龙琪，你这样会被关进人妖塔的。关就被关呗，我可不想在龙族待下去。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这玻璃不是国产的，那我只能装一下了。那我肚子好痛，龙琪快去叫他们上来。那好吧。嗨嗨，他还是打不了董事，现在就逃。完了，被发现了，可以赶紧走了。终于下来了。这里是哪？我怎么没来过？
伪装好了，但现在天已经黑了，我对这也不熟悉，需要去找个地方休息。